50兆双通道平板示波表，4.3寸触摸屏，4位半真有效值，2x50兆带宽。咱们打开看一下。主机、示波器2个碳笔，信号发生器输出夹子、充电线、万用表笔、说明书。上面是示波器2个通道的插孔，然后信号发生器这个插孔，万用表这个4个插孔。这边 USB 插孔啊，充电升级都是插到这里的。这有个复位按键在里边的，这个是开关键。咱们开机，选择语言中文，示波器、信号源也就是信号发生器，设置、万用表。下面咱们看一下示波器啊，这个是示波器的一个参数，需要了解的可以看一下。咱们点击进去，这个是2个通道啊，分别点开，它调节方式是一样的，可以调节一些参数。比如说调节单位的话，你这个选中单位，然后在这边调，知道吧？比如说调这个耦合类型也是先选中，然后在这边调。这个呢是系统的时机，这个也是可以调整的。这边是触发设置，触发模式啊，触发这个上升沿啊、下降沿，这个都可以设置。这个图标是函数信号发生器的指示，这个运行和暂停键。这个电池标志是显示它内部电池的电量的。这2个横线呢，你看上面是通道1，这个可以动啊，下面是通道2的显示。比如说把通道2关掉，你这边有开关嘛，把它关了，它就通道2就不显示了，就只剩下通道1了。示波器的菜单点这个，这是比如说测量，现在是什么都没显示啊。比如说你要测量的话，你点测量啊，全开，这些东西全开，然后待会儿测量的话，这些全部都显示。保存、光标、运算、余晖，这个功能挺多啊。这边还有一些，这个是自动键。下面咱们就测个220伏吧，咱们设定一下，探头10:1，单位100伏，耦合类型是 AC 是对着的。表笔呢我已经校正过了啊，并且这个档位已经放到了成10档或者叫10成档，咱们放上去，然后呢点这个自动。波形就出来了，然后50赫兹，电压237伏，实际是20毫秒，可以调一下，调成10毫秒。这样看着就更舒服一点。然后咱们再看一下这个信号发生器啊，信号发生器可以输出12种波形，这一页是4种波形，再点下一页又4种，再点下一页又4种，一共是12种。调节的话，看频率、幅值、占空比都可以调，比如说现在是2000赫兹，把它调成1000，然后确定，这就变成1000了。这是它的参数啊，频率是0到10兆可调的，波形幅值0.1到3.3伏。然后咱们再看一下它万用表功能，然后进去点档位，电压、二极管、风鸣档、电阻、电容、毫安档、安档，这边是测温度的。比如说测电压啊，测电压的时候，这边你看4个点呢，是分别代表着4个插孔。它告诉你电压的话，红标笔插上边，也就是这上也标注有电压、电阻、二极管档啊，都用这个红标笔插进去，黑标笔呢插这里。下边这2个是电流档上用的，比如说咱们测交流啊 AC， 然后测一下我这儿的电压234伏。下面咱们测一下电阻吧，然后选欧姆档，先测一个10欧的 10.3 欧，再测一个100欧的 100.68， 10K 的 9.9， 再测一个 100K 的 102。再看一下设置菜单里边，语言、亮度、声音、主题，然后自动关机这个时间，基本上就是这些啊。咱们总结一下吧，它就是一个3合1的双通道示波器啊，带宽呢是50兆，然后万用表呢是4位半，信号发生器功能呢可以输出12种函数信号，并且它是触摸屏的。平时我们修这个电源、逆变器啊，包括功放啥的，这个是绰绰有余的啊，这个带宽。具体的一些使用细节呢，咱们用到的时候慢慢分享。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